大家好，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期最经典的调标方法，也是很多大师最常用的一种。首先，在调标前，我们要确保这个铅坠要大于这个浮漂的浮力，然后我们这个子线也要绑上。一般我们都是带钩调漂，这样就更精准。今天我用的这只浮漂是船桨的芦魂 K58 4号，磁铅是2.34克。这是一只细尾的设计，漂向更加灵敏。首先，我们需要大概的知道这个钓位的水深。好，继续的上推浮漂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出来1目2目都可以。现在我们这个水深已经知道了，大概在1.5米这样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往铅坠的方向下拉30-40公分。其实下拉多少公分都可以，只要能确保我们这个铅坠跟我们的鱼钩能够在离底的状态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就可以剪铅皮。因为这里有轻微的走水，我们就钓得钝一点点，所以我们要剪出来1目到2目就可以。如果不走水的情况下，我们就剪出来4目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出来了2目。因为这里轻微的走水，我们就调2目，然后钓4目。现在就可以挂上饵料。因为是调低目，然后钓高目，这个饵重的话，我们测不测都可以。直接上推浮漂，脚钓目就可以了。推到留一个短子线的长度。这样就可以了，出来了4目，多一点点，这样就可以做钓。现在水下状态是松钩到底，子线弯曲，铅坠悬浮。这种调标方法特别的适合春季用来野钓。